梦幻淡粉色滑板高挂树梢搭配翠绿草皮，这一大片隐藏版花旗木里藏在台东最美温泉饭店中，近期成为网美抢拍新秘境。 游客在树下乘凉喝茶，或者是一家大小草地上踢足球，享受惬意时光。100多棵花旗木绽放，乍看犹如大片樱花林。原来花旗木还有一个外号是泰国樱花，花很漂亮，因为现在很少看到这么大范围的这种种那么多的花，因为现在不能出国去日本，所以就。 感觉有点像日本那种樱花落下的感觉。已经开了3分之2，还有看头，还可以再来啊！放眼望去，一片粉色，延续未出国热潮。花旗木3月底正值花期，4月中密集盛开，已开满1/3。旅客不止泡温泉，还有浪漫美景在眼前。开完了就是花旗木盛开，啊，有的人说，哎，这个好像樱花，但是不是。 它是5月半的，是那个花旗木。接续山樱花的浪漫，花旗木花旷景色超疗愈，成为廉价打卡热点。这次假期东部涌入人潮，花莲丽翔跟芙蓉饭店廉价前2天都有大约8-9成的订房率。汉民酒店3天订房率平均也达8成5。业者疫后拼廉价商机，花旗木绝美秘境也成为出游大热门。三顺旅业王浩源台东花莲报道。